第四题，呈上题，对于小猪阶段，下列何者叙述正确？我们看到小猪这里，C 和这边带的是正电，A 呢这边带的是负电，可是我们都是由原子构成的，里面都有正电荷跟负电荷。之所以会带正电的原因，是我们的正电荷多于负电荷。我们会带负电的原因，是我们的负电荷呢多于正电荷，不代表呢我 C 里面只有正电荷，A 里面只有负电荷。所以选项 A 说 C 球只有正电荷是错的，选项 B 说 A 球只有负电荷也是错的。那么 C 说利用第三题方式也可以。使绝缘体带电，这个是错的，因为呢，我们在一开始在做所谓的静电感应的时候，就需要有电荷的自由移动，也就是有所谓的自由电子。可是绝缘体并没有自由电子，它没有办法自由的移动，所以没有办法产生所谓的感应。静电感应，那当然就不可能做所谓的感应起电。那么，所以呢，第三题的答案错的，绝缘体带电要靠的是摩擦起电。那么，选项 C 说 AC 金属球内皆有自由电子，对的，因为金属可以导电，就是因为有自由电子在移动的关系。所以第四题问我们说，下列何者叙述正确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C，AC 金属球内皆有自由电子。